第一回用在这出门证了啊！咱先出去转一圈，看有没有这么早时间有卖早点的。我选瓜东挣2钱。哥，我今早要4个饼。对，你家把码扫了。哟，那这也有1码通。现在他不管干啥啊，按人家的要求走，先把码扫了。哥要4个鸡蛋饼，加4个王中王火腿肠，然后4个鸡蛋，然后其中有2个不要辣子。2个不要辣子啊。好。我跟上你学可以不？不是我开个浪迹鸡蛋灌饼。能行吗？能行。那就给你省一手菜了。谁把钱都挣完了，是不是？看，能起泡泡啊，主要就是这一点这油酥。这啥油吗？黄个了菜油，泡菜油啊。那这你看，往上一搁，真是鼓起来了。哎呦，然后再在这里呢一烤，你看，火腿肠在一家，一家好吃。你这带土地收学费不？1来都不少。我真的不少啊。先加火腿肠，再加鸡蛋，酸豆角，土豆丝，溜辣子。对，溜辣子，再抹点这酱，香椿。这酱是啥酱？秘制酱，咱自己做的。秘制酱，我看我就像豆瓣酱嘛。不是豆瓣酱。那边这是秘制的酱，我看这就像豆瓣酱。自己做。我这豪华版的10个饼多少钱？28块钱。28啊，我给你扫。对，好。这2个有豆角有酱的。这2个有辣子的啊。这2个没有辣子。行。走了啊。好，拜拜，祝老板生意兴隆。再见。